这水它太深了，这根本捞不着啊！活的你们逮不着，死的他妈也捞不着，我把你们全崩了！这样，咱还回喜乐驿去，咱找那孩子，把那孩子找着也能卖钱。 该回家吃饭了，妈妈。你是不是不想暴露自己的身份，所以才不认我的呀？ 我走，是恋恋你。啊！他滚！小宝贝儿，有人让我们来接你。 抽抽抽抽！带你来的那个女的是我们朋友，本来想救她，但是没救成，死了。嗯。跟他废什么话呀？一共产党崽子，给我抓上来！抓上！ 放开我！等等等等等等！哎，薛爷，您这是要把孩子带哪儿去啊？大哥，你想管管啊？不，我把这孩子带到人世上卖了，那也是我薛鄂自己的事儿。你不愿意啊？哎，不不不不不，滚！同志，走，看什么看？拍什么拍啊？ 哎，先生，你别动，我还没处理完呢。你感觉怎么样？头疼吗？恶心吗？哎，老鹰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孩子呢？孩子被那帮混混装进麻袋抓走了。听说好像要卖到人世上去。卖了。哎，对了，刚才经理给医院打电话了。 被你划伤的那个人没事，你放心吧。哦，太好了。哎呀，不管怎么样，人家算是把孩子托付给你了，咱们得负责任啊。你陪我去人事找一下那个孩子吧。 人是哪儿的？蹲下！蹲下！蹲下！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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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起来！哎！当成汉子挑孩子，怎么跟挑牛挑羊一样啊？ 他喊我妈妈呢，我就这样见死不救，他会怎么想啊？来，把这顶起来，我看看。来，拿手扶着。
蹲下，蹲，蹲下，起来，起来，还他妈有完没完呢？我还行。再来点。对不起，孩子，我真的不是你妈妈。走啊，走。兄弟们来了，谢谢二哥，喜乐意，太阳婚去。到约定的时间你们没来，就知道你们出事了。受伤了，小哥。哎呀，当时我们也没有武器，所以就决定我制造混乱，他负责引开敌人。没想到孩子后来跑出来了，我追孩子结果被记者撞了一下。小哥，这是警备大队的证件，我们现在就到餐厅去找孩子。这次责任在我，请组长处分我。好了，别说那么多。老郝，把枪给他。小博，把衣服换了。来不及了，走。站住！别跑！他娘的，敢在老子地盘偷！你们回去告诉黄瘸子，别在老子地盘撒野！滚！黄瘸子是谁啊？黄瘸子你不知道？黄瘸子是这片要饭的头，把买来的孩子看见手脚机灵的，就教一些掏包啊顺钱的勾当。那不机灵的怎么办呀？不机灵的，不机灵的就熏瞎眼、打断腿、弄成残废，丢到大街上要钱要饭，每天还得给他们交钱。我得把孩子给找回来。哎，广东，报告，进来。处长，喜乐意餐厅发生打架事件，据说是因为一个带着孩子的女共产党。知道了，你先出去。是。处长，走，喜乐意。那当时的场面呢，乱哄哄的。那个女共产党一跑，徐文文就带着人追出去了。后来那个女共产党被徐文用土枪打死在河里了。那个女人带来的孩子呢？啊，被徐娥的人用麻袋带走了。带哪儿去了？听说好像是卖给人贩子了。在哪儿能找着徐娥？这个孩子也是钱。经理，别跑，杨三给我上来，快点。哎，二哥，这不就是刚？我，你他妈早死吧你啊！你叫薛恶，没错，警备司令部。哟。跟了那么长时间的共党，让你小子给放跑，你看，走，纠察队的呗。
解开，啊，解开。哟，这是什么？二楼戏竹啊！嘿，这是什么？这二楼戏竹吗？哎，这是什么？这不就是啊？哎，别！这俩皮皮虾玩球。兄弟，我知道我打不过你，你可以把我打死，可以把我脑袋打爆，但你必须告诉我，你为什么打我？为什么连问一句都不问就打我一顿？今天你们不把我打死，也他妈把我憋闷死！我们跟了那么长时间，让你给打死啊？我们的钱让你给掐断了。你他妈说你该不该打？我不是不知道吗？我问你，谁告诉你他们在这儿接头？有我手下的弟兄在胡同看见他们抓人，然后又看见一个女的和一个孩子跑出来。我们想这是钱呢，一想要抓住他们，这能换钱，天上掉下来的钱，我们能不赚吗？想死想活？我想活，好死不如赖活着。想活就说老实话，要不然就打你，打完枪毙。我保证，我徐哥从来没说过实话，今天全是实话。那女的带的孩子哪去了？孩子？孩子你们也要？哎，快！孩子哪去了？哎，黄瘸子那儿呢？让我卖给黄瘸子了。谁是黄瘸子？黄瘸子就是那个乞丐头，经常抓孩子，然后弄残废了，上街去乞讨去，弄死不少孩子。黄瘸子住哪儿？那菜市场后街，东边数第三家。进去。那个女工党就是你打死的？对呀，我打死的，我啪我就给他干死了，我还没报功呢。今天就用这把枪让你为他偿命。不是，听我说，放心，以后我肯定给你们抓活的，好不好？你知道我是谁？警备司令部的。你们抓谁呢？我们抓共产党。共产党锄奸队的，现在处决你，血债血偿！啊！这还一个呢！别开枪！别开枪！我求你，别开枪！干什么呢？警备司令部的。你们是干什么的？你看呢？我看你们也是警备司令部的吧？他们是共党。
是黄瘸子家吗？是啊。哦，我们东家想要买一个童工，你们家还有孩子吗？买孩子？哎，男的女的？男的。进来吧。哎。老婆子。哎。来一趟。在这等着啊。哎。带过来，哎，轻点，哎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处长，那就是二麻子修哥。出来，尿裤子了。子弹在脑袋上飞，没憋住，憋不住好，憋不住说明你还活着。那是。孩子呢？你们也要孩子？那一个孩子能值多少钱呢？就他妈认钱！我告诉你，你十条烂命也不值那一个孩子值钱。那帮人也要孩子，全他妈共产党！你和共党还有交易的？啊，没有，绝没有啊！老总，是这样啊，我们想盯着那个女的，看那女的跟谁接头，然后把他们抓住，赚点小钱。现在也不晚，把孩子交出来。哎，行。我可以帮你们抓那个孩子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。知道他是谁吗？警备司令部特务处徐立庭，徐处长。局长，你看我真不知道。对不起，局长，我狗眼不识泰山，局长，您饶了我呀！局长，你给我我今天帮你们打了一个共产党，我还能帮你们找个孩子，只要你们饶了我的命，你饶了我们兄弟的命，以后我们跟着您混了。那孩子就在黄瘸子家呢，我可以给你们带路。那个，看上哪个了？哦，就他吧。今儿算你走运，这小崽子是我今天刚弄来的，啊！你别看他瘦得像耗子似的，哎，就这骨头架子，长上肉绝对扛活。那你把他放出来，跑几步我看看。跑什么呀？绝对没问题。这要放出来乱踢乱咬的，多不容易！就这么地吧。那不行，我们东家叫一个孩子跑腿买药的，他要是个瘸子怎么办？瘸子？瘸子怎么了？我也嫁瘸子了，不也四间大房子住着？是，孩子，走几步我看看。哎，别往远走，就在这儿走两步得了。哎呀，老头呢？人跑了！快，往哪儿跑？上头踩上！哎呀，老头子把他怎么上？好，你的条件我答应。这倒霉，挨了两顿打。二哥，咱们去哪儿啊？去黄瘸子家找那孩子去。今天肯定要坏事，他们还不知道共产党也去黄瘸子家找孩子了。哎！快点！是。
刚拐来的孩子呢？这别别别，这边爷爷您听我说，这您也早来一会儿就什么都撞见了。您瞧我们被折腾的，这孩子刚刚被救走了，往哪边去了？我们在里边锁着，看是看不见，听声音，好像找西边去了。我去追追看。等会儿救孩子，快点，赶快回家，快点，快。 回家啊！回家吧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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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谁把孩子带走的？不知道，是个女的，不知道咋的就把孩子抢走了。长得什么样？长得倒挺标致，也挺年轻。啊，她跟那孩子好像认识。你怎么知道？她一进来就奔那孩子去了，那她肯定认识啊。家女不已经牺牲了吗？还有什么女的跟她生活？我们别在这儿了。 回去找线索。刚才没来得及处决凶恶这个恶棍，把他留在喜乐翼餐厅了。现在他会把那帮便衣带到这儿来。你们是共产党？断腿、挖眼、割舌、刺耳，你们残害了多少孩子？你们恶贯满盈了！这两个畜生！大爷饶命！ 又不是我，你干嘛跟我生气啊？还有啊，我不是你妈。黄瘸子，黄瘸子，这就是黄瘸子两口子。处长，一个孩子也没看见。 不可能啊！怎么会一个都没看见呢？二哥，我知道上哪儿去找那孩子。小的事儿，你现在让他们听见了，没咱的好处。喜乐驿餐厅那女招待，那孩子管他叫妈。 找到那个女招待啊，找到那个孩子以后再说，现在不行。现在说，就再一点好处都没有。咱更别提条件，让他保护咱了。弄不好，咱先让共产党就给杀了。老头，老头，你怎么拿枪指着我呀？ 我又给您带刀，我又给您通风报信的，这怎么，你怎么冲着我来呀？这话，你也和共党说过。我说了，我说了，我没办法，那共产党也拿枪怼着我，我不说不行啊。好啊，那你就什么也不用说了。喂，老总，老总，干嘛？哎。 你把自己给解决了，尝尝什么滋味。老总，我这……老总，我不能死。为什么？我们这些地头蛇，我们好找人，什么撒泼无赖的事儿我们都敢干，就算人藏在地沟里，我都给您找出来。老总。
再让你活一个星期，要是找不到那孩子，就自己上吊，免得我动手。二哥，处长，下一步我们该怎么行动啊？这个薛鄂是个老江湖，滚刀肉，拿死威胁他根本没有用。 我马上派人跟踪他。哦，这线索是从喜乐驿断的，他们还有可能再回去，也派人盯着。我马上办。喂，你好，喜乐驿餐厅。喂，唐寅，是我。徐乐有没有去餐厅找过我啊？他如果来了，我千万别告诉他我在哪里。听见没有？喂，你说话呀。喂，他们不会已经来餐厅了吧？ 说句话呀！他们要是在的话，你就随便跟我说几句，听见没有？先生，我们今天店内装修只提供送餐服务，您有什么需要的话可以告诉我。好。还有一个什么蔬菜沙拉是吧？好。 就这些了吗？你还有别的什么需要的吗？唐英，我跟你说，我已经把孩子从黄瘸子那救出来了。共产党那边有没有到餐厅来找孩子呀？共产党的人和军政特务都来找过孩子，请你把家里地址和宿舍的地址都告诉学我了，千万别回来有埋伏。哦，那谢谢啊。 你怎么来了？这小孩是谁呀？啊，我朋友的孩子。朋友的孩子？朋友的孩子，怎么你带着呢？我朋友他去世了，托我带他几天。你是谁？我是。 那你带他来是什么意思啊？
我现在走投无路了，我想麻烦你，能不能在你家住上几天？这算怎么回事啊？我从来没有求过你，我就求你这一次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也是你女儿吧？这年头，到处都在杀人，还让不让人活了？我明白了。等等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北平这么大，总有我容身的地方，你不用管了。那个，他那宿舍不让带孩子，他在这儿就住几天。这是他一个老乡的孩子，他帮忙照顾几天。回来了，广东，你怎么把孩子带这儿来了？我。快叫姐。姐，原来你就是那个。对，他就是我跟你说过那个我和前夫生过的女儿。广东，你住在这儿没问题，可是这孩子。爸妈，你们知道这孩子的来历吗？广东，这么大的事儿，不能瞒着他们。你说吧。他是共产党的孩子。啊！你怎么能这样啊？要是让外人知道，这家还要不要了？别叫唤啊！她毕竟是我亲生女儿啊，我不能见死不救啊！你这是害我们唐家人。出去就是去送死啊！麻烦进了家，真就是麻烦呢。不说了，先吃饭吧。你们先吃吧，我一会儿就过来。戒严宵禁了，让谁去买呀？该谁去买啊？饭没法吃，不吃。这人怎么回事啊？去看看。老唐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还看不出来吗？我是喂你一碗酱吗？孩子，你先吃啊，我上去看看。我走。站住！快枪！
个人出来买酱啊？买不到酱，他们一家人会不高兴，会把咱们赶出去的。快走吧，啊！唐江川，你还是不是人呢？我跟你过了大半辈子了，我把唐英拉扯这么大容易吗？我对你们唐家够意思了，现在两条人命在外面，他们是在枪子里飘着呢。如果这两个人回不来，我也没有心思在你们唐家过下去。行了行了行了，我也只是给他们脸色看看，谁知道的孩子自己就跑出去了，也怪你闺女没看好自己的孩子。行了，别说了，他们命大不会有事的，咱们还等他们回来吧。你好，请首先让我自己见。求求你卖给我们吧，家里没有酱，吃不下饭呢。老板，求求你了，卖给我们一点吧。老板，求求你了，老板，谢谢啊。现在宵禁，见人就当共产党杀了，你还带孩子出来买酱，有这么当妈的吗？谢谢谢谢，哎，谢谢。
山万水，我追寻着你，想起你泪如雨，一生一世不忘记。忘记。